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这本书中1月11日常在主里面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约翰福音15章7节，你们若常在我里面，我的话也常在你们里面，凡你们所愿意的祈求，就给你们成就。当小孩子跟父母要求买东西、买礼物，或者做某件他想做的事情时，如果父母从不拒绝，又全部同意，那真是小孩子最想要的父母类型了。倘若小孩子不经意间发现他们只要大哭大闹，就可以逼父母以答应他们的要求来换取片刻宁静，些许自由，从此他们就会用哭闹来让父母就范。其实何止孩子喜欢父母全数答应他们的要求，大人也是一样喜欢别人答应他们所有的请求，因为这是人的天性。我想信主的人也都这样想过，如果主耶稣也能应允我们所有的祈求，那该有多好。只是我们在祷告上的体验却不是如此。事实告诉我们，神不会答应我们所有的祈求。为何这样呢？是因我们的祈求未必是好的、对的。我们的祷告有时是强求、乱求、滥求或妄求，只是我们自己不知道。神有神的想法，当我们所求的跟神的不一样，他就不会答应我们的祷告。但是神却给了我们一个美好的应许，就是你们若常在我里面，我的话也常在你们里面，凡你们所愿意的祈求，就给你们成就。原来神在给我们成就前有一个但书，就是我们常要在他里面，他的话也常在我们里面。如果我们做得到，只要我们所愿意的祈求，神就会给我们成就。但什么叫我们若常在他里面，他的话也常在我们里面呢？我想只要我们日日尊主为大，以主为首，爱他所爱，恶他所恶，时时刻刻想到他的教训与话语，我们就是常在他里面，而他所讲过的话也会常在我们心里了。如此，凡我们所愿意的，只要符合真理，又对自己、家人与教会有益处，祈求就给我们成就了。